管鮑之交。司馬遷。管仲夷吾者，榮上人也。少時常與鮑叔牙遊，鮑叔知其言。管仲貧困，常欺鮑叔，鮑叔終善遇之，不以為然。已而鮑叔是齊公子小白，管仲是公子糾。及小白立為桓公，公子糾死，管仲惆然。鮑叔遂進管仲，管仲忌用，任政於齊。齊桓公以罷，九合諸侯，一匡天下，管仲之謀也。管仲曰：吾此困時，常與鮑叔鼓，分財利，多自與。鮑叔不以我為貪，知我貧也。吾常為鮑叔謀士，而更窮困。鮑叔不以我為愚，知時有利不利也。我常三事三諫矚於君，鮑叔不以我為不肖，知我不遭事也。吾常三餞三酒，鮑叔不以我怯，知我有老母也。公子糾敗，少忽死之，吾憂愁受辱。鮑叔不以我為無恥，知我不修小節，而此功名不顯於天下也。生我者父母，知我者鮑子也。鮑叔既進管仲，以身下之。子孫世祿於齊，有封邑者10餘世，常為名大夫。天下不多管仲之言，而多鮑叔能知人也。